好，看一下我们的手，6、7，走1，然后就定住了。看一下我们的腿，右脚踩出去，顺便去转圈。转圈的时候，你的腿是弯的哈，弯的。再来一次，6、7，转胯，转胯，6、7，走，右后左，右后左，一共是2圈哈。然后呢，再把我们的右脚换一个方向，将我们的右脚往我们的前方踩，你的身体就是侧的，可以了。来，带上我们的手，6、7，走1圈、2圈。然后带上手的时候，我的身体不是完全侧方的，上半身要像拧麻花一样，给它往我们的这边拧一拧，往我们的手机这个方向拧一拧过来，再做转胯的一个动作。转完了之后，我们的右脚往你的后方踩，收左脚，然后将你的左脚往你的旁边踩，收右脚，走，甩头顶胸，收回来。甩头顶胸，收回来，然后起，你看看我，其实左脚会有一点点脚后跟起来哈，有一点点。好，走，抬一个，抬2个，然后甩过去，右手甩过去，左脚我们的右脚也甩过去，走，甩过去。同时，我们的脸跟着我们的手和脚一起过去，脸、手和脚一起往我们的左边甩，甩过去，完了之后看好了，我们的右手右脚直接踩开一个转，大大的一个转腰转胯的动作，回来就好了。好，7、8讲完好不好？7、8的话，我们2个手，那这个绕手的动作我们有学过哈。来，6、7，走，往里绕，好，往上翻，丢到你的后边去。好，这个基本功里面有哈，手势的基本功，走，绕回来，翻上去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就走过去了，走，绕回来，翻上去就收脚了。然后呢，左手托到下边，左手托下边，右手指出去，看一下一个手指头，从你的上边指下去，这样托着就可以了。绕完了之后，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，下来就好了啊。要有一个这一下。做完了之后，退左脚，外面这个脚，6、7，走，1、2，要有一个往下落的感觉。再来一次，6、7，走，踩下，踩下，好，再换一个脚，走，退下，同时你的身体就转方向了，转到你的墙这一边，好，转到你的后方了，你看就不看手机了。不看手机了，对不对？现在呢，进入我们的第4个8拍，看好了。然后大家要跟我一起转方向，能懂吗？就是我要转过去，你就不能看我了哈。完了之后，将我们的左脚，现在是不是我们的左脚在前边？看一下哈，我们的身体是背对我们的手机的，对不对？直接将你的前面这个支撑的这个脚打开，4。好，那你的屁股呢就扭向你的哪边去了？你背过去就扭向你的左边，你不能看我哟。那现在左右方向就是反的了，能懂吗？哈，背过去面对你的左边就好了。这个时候你要听我的口令了，就不能看我的动作了，因为我背过去方向就是反的了啊。5，接着6打，再游一下，再游一下就好了。好，现在呢，将我们的右手放在我们的右腰上去叉腰，左手就放在你的腿上，顺便甩个头过来就结尾了。现在呢，我们把1、2、3、4都连在一起，从这里开始，预备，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打啊，这2打3、4、5、6就结尾了。